犯抢劫罪，判处有期徒刑11年，并处罚金人民币10000元；犯盗窃罪，判处有期徒刑1年，并处罚金人民币1000元。决定执行死刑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，并处罚金人民币11000元。如不服本判决，可在接到判决书的第二起十日内，通过本院或直接向内蒙古自治区高级人民法院提出上诉。